Hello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菠萝上传。今天是有点抽筋啊，就喜欢拍2期真人演示的一个视频。上一期是 Exito 的腰带，这一期呢就是 Ghost 的腰带。大家看，我已经把这个 Ghost 已经穿到身上去了，哇塞！我要变身成这个假面骑士 Ghost 来消灭怪兽。怎么那么中二呢？没办法，生下来就是这么中二。我们来开机，开机。暗魂。Let's 変身。然后是必杀技啊。转换形态衣服，格林吧，这个。然后直接到这个无限魂吧，现在无限魂的价格好像已经跌下来了。然后这个我当时花了180元去买的吧。好。変身。这就是无限魂的这么一个变身音效。记得上一期的 Exito 给大家说的那个该妈的那个缺陷护照，我这边也是把它的这个电池给装上去了，也是在这一期的真人演示做一个客串。来把它开机。声效是发生在这一边啊，音效还是挺大的。开机。然后按这一边就是 A 是这种带金，而 B 呢就是散发这个病毒啊，大家听一听。然后 A 呢就是带金。